什么真正赚大钱的人都在做营销？你有没有发现，越有钱的人越重视营销？Apple、Nike、麦当劳，他们不一定自己生产，但一定自己掌握营销。工厂赚加工费，品牌赚的是溢价。彼得·杜拉克一句话打醒所有老板。世界第一管理大师说过一句狠话：只有创新与营销是利润，其他全部是成本。你公司每天忙着，大多数在烧钱，不是赚钱。老板最重要的工作不是管理，是营销。马斯克为什么能省掉几亿营销费？你知道吗？马斯克没有营销部门，他自己就是流量本身，粉丝帮他剪片、传播裂变，营销成本直接归零。影响力就是最便宜、最强的营销。企业只成长10%，其实是很危险。很多老板说今年还活着不错了，但问题是你是在活，还是在被市场淘汰？真正该思考的是能不能倍增，不倍增的企业迟早被淘汰。为什么高手多看3年，不看1年？你现在做的事3年后还有用吗？败兵先战而后求胜，胜则先胜而后求战。高手永远先看未来，再决定今天。方向错了，努力都没用。AI 时代最值钱的就是个人 IP。你知道现在最便宜又最值钱的是什么吗？就是你个人的故事、观点、影响力。以前一支 MV 50万，现在 AI 就能做到。你不是没价值，你只是还没被包装。最后一句送给所有老板：如果你今天只记得一句话，这句话，别再用旧思维做新时代的生意。以 AI 是工具，营销是王道。从今天开始换一个营销脑，你的人生就会不一样。